大家好，这是乡村老陈家。这两天陈导有点咳嗽了，然后晚上，尤其是晚上呀，咳嗽的睡都睡不着，头又疼。今儿领着他带到那个河头那边那个医院去，给他洗雾，打点药的。没洗过雾的，陈导也害怕。最近流感特别严重啊，大家注意不要感冒了。不洗，走吧。这声音还可好嘞。门口听着都吵。全是。一回来着，声音真好，这好地方。小孩专业介绍来的。有的好了，你给我打针，你给我打针，你想再吃我给你打针。10万钱。10万吧。我已经让你打针了，我没让你打针，先11哎呦，我这么强啊！好，给姐姐拿一个吧。说支气管炎呀，输水的，咱没输水，我弄这输水不输水的。瞅瞅呗，瞅今个弄了洗好之后。咱这医院一大点小孩都让输水哟，等到洗了就差。看今天晚上啥情况？看瞅瞅吧，不懂。今天晚上咳嗽轻了都不能。两个输水啊。不输水，咳嗽就要湿大水。到家了，下来吧。你踩着脚了，我没下来了，完了。来，打扰了，干嘛？我天嘞！你家再开点玩。没事。没事。不挨着喂。没事。不挨着。这已经让输水的。了吗？让输水的。打扰了，让输水了。后来说支气管炎，一说哟，听着怪心里膈应。支气管炎。他说让输水的。我说不输不中啊，他说不输治不好，我吃药不中啊，吃药带雾化不中啊，吃药带雾化也好不了。哎，我看他那小孩可小都让人家输水，我不想跟人。那个医院里早上一去就叫输水，上回我说陈导伟，上回我想着啊，陈导伟烧30-40度，咱没输水呀，这咳嗽也是去输水呀。我不中再说。上中医院再看看。我不中再说。今个还有一回雾化。啊，再吸上点啥烟儿。这啥东西也不知道。好像再有一回。就回来再瞅瞅，不中了再说。万一好了嘞。你放着这个输水，一般的都得能不输水，能吃药吃好都不叫输水，吃药到吃好都不能。他也不好输水。咱回来再叫王光明瞅瞅呗。还没看病，我不打针，我不输水呀，妈妈。能吃好都别输水，那他要真是不输水不中，那就再输。今个咱去中医院瞅。